天气越来越热了，家里的厨房卫生间没有装空调的，一定要看看这个好东西。它不用接线，也不用装电池，吹风角度可以自由旋转调节，按下开关就能吹风。风速有5档可以切换，而且是上下2个风扇的设计，风力特别大，不管是家里还是户外都可以使用。没电了可以插线充，夏天怕热的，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汗流浃背了。夏天到了，天气越来越热了，这款迷你小风扇你一定要拥有。它小巧便携，方便携带，风力强劲，可调节风速 ，USB 接口设计，充电方面快捷，采用静音电机技术，运行安静无声，让你在炎热的夏天也能享受清凉。不管是放在办公室、宿舍还是外出旅行都非常合适，赶紧入手一个吧。链接我放左下角，想要的宝子们赶紧冲啊！桌面的空调扇，来看好啊，这个呢是可以实现呢一个插电充电两用，在家里面可以插着电来用，也可以充满电来用，带到户外去野餐露营都行。而且它是可以随意调风向的。对，我们先看一下档位，1档、2档、3档、4档、5档，看到吗？液晶显示屏直接显示当前的档位数字的，是上下2层扇叶，双电机的，它能够把我们的送风距离送得更远，而且送的范围是更广的，因为它电机是双电机，非常非常牛。所以说我们为什么叫它冷风扇？它可以直接从轻柔风到暴风模式的，很凉快很凉快。颜色今天有3个，有哪个拍哪个，来改。而且它还不占地方，就放到包包里，带到外面去都很方便啊。对，带礼盒送人也可以啊。它是属于呢有5个风速可以去调的，所以说今天特别怕热的宝宝们，你把这个放在你的台面上，你们一定会用得着的。天气越来越热了，家里的厨房卫生间没有空调的，你一定要看看这款大风量的台面小风扇，双头的扇叶，有5档风量调节，风力强劲，吹风凉快，想吹哪个角度都能自由调节。充电的设计，想在哪里用就往哪里放，家里宿舍里都可以放一个，主要是价格也不贵。终于发明出来了，夏天高温天气，你一定要看看这款双头空调风扇，一键打开，带有5档风速可调节，动力强劲，风量特别大，角度也可以上下调节，没电了可以插线充，高颜值的造型，摆在家里还是一个精美摆件，主要价格也不贵。办公室必备神器来了，这款桌面小风扇采用新能源技术，超长续航，让你不再担心没电问题。而且它非常便捷，可以随时随地放在桌上使用。有了它，夏天再也不用忍受闷热了。快来试试吧！可以看看这款双头大风力风扇，吹风角度可以随意调节，打开开关就能强力吹风，风速有5个档位可以调节。内置2个风扇的设计，吹风面积大，厨房、卧室、卫生间都可以放上一个，非常的凉快。没电了可以插线充，有了它，40度的天气都不怕热了，主要是价格还便宜。夏天到了，天气越来越热了，这款迷你小风扇你一定要拥有。它小巧便携，方便携带，风力强劲，可调节风速 ，USB 接口设计，充电方面快捷，采用静音电机技术，运行安静无声，让你在炎热的夏天也能享受清凉。不管是放在办公室、宿舍还是外出旅行都非常合适，赶紧入手一个吧。链接我放左下角，想要的宝子们赶紧冲啊！终于找到了，家里的厨房卫生间没有空调的，你一定要看看这款大风力双头风扇，吹风角度可以随意旋转调节，它不用接线，也不用装电池，打开开关就能使用。风速有5档可以调节，双头风扇的设计，不管是家里户外都能使用。没电了可以插线充，有了它，主要是价格也不贵。终于发明出来了，这个长得像空调的台式小风扇，你肯定没见过。它的角度可以上下旋转，带有5档风速可调节，双头风扇的设计。夏天到了，天气越来越热了，这款迷你小风扇你一定要拥有。它小巧便携，方便携带 ，USB 接口设计，充电方面快捷，采用静音电机技术，运行安静无声。不管是放在办公室、宿舍还是外出旅行都非常合适，赶紧入手一个吧。链接我放左下角，想要的宝子们赶紧冲啊！终于发明出来了，夏天高温天气，你一定要看看这款双头空调风扇，一键打开，带有5档风速可调节，角度也可以上下调节，没电了可以插线充，高颜值的造型，摆在家里还是一个精美摆件，主要价格也不贵。终于被我找到了，可以看看这款双头大风力风扇，吹风角度可以随意调节，打开开关，风速有5个档位可以调节，主要是价格还便宜。